老师傅哦，辛苦伴奏，辛苦老师。今天播放的 AM 干女的什么绘本在出单呢 ？AM 干陪伴咱的好朋友度过轻松愉快这个黄金时刻，希望 AM 干安排直播来宾的满意，好朋友恁的介意。如果若多一点呢，时间欠点需要改进，有缘请来宾卖少恁的金卡，卖少恁的月报，加加行几脚步来给小妹指导一下，感谢，谢谢哈。好来，啊，我的直播呢，正式来个开演啦哦，安排我头前水果娘人讲过开始的成功一半，来安排到我的多秘书带来这首好听的。歌曲来欢迎我秘书哦，来昨天我来高级玫瑰，谢谢。这个秘书爱多才多艺的哦，高秘书，高秘书。心在哪里？明知你的心意，竟然就是泪。含泪的玫瑰，总是含泪来刺伤自己。不惊含泪讲我无你相偎无死意，因为爱过讲过话有勇气，做我家己。冷冷的夜灯火，相知无言的城市，孤独的爱。是一世，伤心多情的夜玫瑰，放散去。来哦，阿百万七的黑，金秘书为何这样的女主角？多秘书，多秘书你怎么这样？耶、yeah ，我都有认真上班，好不好？你阿么不好？多情的人啊，总是为爱无理智。最无你爱阮的心在哪里？明知你的心意已经难得一礼，含泪的玫瑰总是含泪来刺伤自己。不惊人会讲我无你相偎无死意，因为爱过滚过我有勇气做我家己。冷冷的夜灯火，消在无言。城市，孤独的爱换来痴痴，伤心多情的夜玫瑰，放散去。真的人也总是为爱无理智，最无你爱阮的心在哪里？明知你的心里已经难了一个字，含泪的玫瑰总是含泪来痴伤自己。就在无言的城市，孤独的爱换来痴痴，伤心多情的夜玫瑰，放散去。来，这首非常好听的歌《多情玫瑰》，嘛是咱的好朋友，大家拢会当朗朗上口的歌曲。就着这首好听的歌，祝福每一个好朋友都会轻松愉快、扬名。谢谢大家光临，谢谢。谢谢先生安排第一歌给多情玫瑰，感谢贵宾后边的听众，感谢莲花在跑车，今天跑车时刻来，就让今天直播当中一直来哦，谢谢哦，谢谢阿兰。